人偶造型充满童趣，精心刻画的小细节让人看了目不转睛。这些都是用翻糖制成的糖偶，考验制作者美学造诣，更是展现翻糖蛋糕艺术的一部分。很多人订蛋糕的人会把他的一个情感放在这个蛋糕上面，无论是今天想要送给那个人的一个惊喜呀，还是一个惊吓呀，他都会有自己的一个想象。虽然他不会做蛋糕，但是他把这个任务交给我们了，我们去帮他完成。翻糖老师 Jana 在士林的小工作室接单客制化翻糖蛋糕，也做课程教学。提到最爱的翻糖蛋糕，他说观赏意义大于实用价值，也因此外人常误会翻糖蛋糕好看不好吃，这也是他努力想扭转的迷思。跟我的学生讲说，记住哦，我们就是做蛋糕的，不要让人家觉得我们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蛋糕要好吃哦。他发现台湾人偏爱日韩系蛋糕口感，像是戚风或海绵这种较软的膏体，但翻糖蛋糕因为外层装饰多，蛋糕必须具有承重性，棒蛋糕会是最佳选择。那我们就创新出我们自己的配方，这种配方就是说它既有承载重量的一个能力，然后它也保留了一个棒蛋糕那种就是说它的风味，但是呢又没有棒蛋糕就是真正的棒蛋糕那种很硬的很扎实的那种口感。那这是什么蛋糕？我们叫它类棒蛋糕。客制蛋糕好玩的地方在于外层装饰变化多端，巧克力刷金看起来就有高贵感，还能营造出滴落效果。因为现在很多都是网红蛋糕，这一类就是网红蛋糕。鲜花是网红蛋糕常见的元素，讲究一点的也可以客制糖花，也就是用糖做成的花，相当拟真却可以吃。很多人大家都会选择用鲜花啦，只是说我们会要很用心的去消毒啊，去跟客人讲说这一部分一定要帮我们切掉啊，不要吃哦。为了做出市场区别 ，Jana 的另一项主打是周岁蛋糕。然后我们先是在这个底盘上呢，先抹一点点这个奶油霜在上面。这些奶油霜和蛋糕呢都是没有任何添加剂的。为了让1岁宝宝也好入口，他大胆选用戚风蛋糕，口感软绵湿润，奶油霜尝起来类似鲜奶油，改良过的减糖配方却入口即化，更加轻盈。将戚风蛋糕层层堆叠，再用奶油霜抹面，然后我们1滴就可以了。不用太多，因为这是给小朋友吃的。然后呢，我们尽量就是说尽量少。虽然 Jana 主张原色原味最好，但对于要求色彩缤纷的家长，还是能够利用少许食用色素，营造粉嫩色系，再用梯形刮板抹平蛋糕，让色彩呈现渐层。接下来就是装饰糖偶的部分。造型讨喜的花栗鼠加上榛果装饰，立刻让蛋糕变得生动。光是捏着2只 ，Jana 就要花2个钟头，更遑论学生得更费时。你可以捏快一点。我们放在室温的下，它会慢慢的干燥，所以它越硬，所以它为什么由软变硬，然后我们就会呈现它的立体感。它是其实还蛮软，蛮好塑形的，有点像粘土。只是翻糖这原料一开始从相对干燥的美国进口，却有点水土不服。在垦丁的学生买了2桶回去，他说老师根本都没办法用，超软的。还好后来找到替代品，马来西亚比台湾更湿热，翻糖的比例到了台湾，终于对了。Jana 赋予翻糖生命，相对的翻糖也给了他安慰。一开始来的时候真的很不适应，因为你突然来一个陌生的地方，然后孩子一下子不需要你了，你就会觉得你什么都不是，你知道吗？好在有翻糖陪我，其实捏翻糖很舒压的。10多年前，他的先生在国外经商，却遭逢意外逝世，留下他与2个孩子。2016年，他带着小孩来到先生的故乡台湾，却长期走不出伤痛，就是那种突然的那种痛，就到今天我都没办法释怀。我相信我先生也知道我们现在过得很好，孩子也很乖，只是说我们要有意义的、努力的、快乐的活。所以他寄情于翻糖的世界，利用巧手翻玩出一张又一张神奇的面孔，更荣获英国 PME 5星糖艺术家的殊荣，等于是翻糖蛋糕大师认证。像我们做蛋糕的人，最后什么都没剩下，就是剩下一大堆的照片。其实 Jana 谦虚了，承载着故事的翻糖作品带给客人欢笑，更带给自己富足的心灵。他或许也是最富有的人。